每当我听到马蹄声，我就幻想自己同匹马人马合一，左手捉住缰绳，右手握住马鞭，冲啊冲啊，系我啦，冠军系我啦，嗌啦，你哋嗌啦，为我欢呼啦！不过喺我冲线之前，我先至醒起。不过我都未学骑马。做紧嗰份唔系你杯茶，想转工又怕骑牛堕马，我哋为你深入敌阵，以第一身角度感受各行各业，识得拣先至系老板。转职之巨人。转职之巨人今次重锤出击，来到沙田的剑习骑师训练学校，看看成为一个剑习骑师要做些什么呢？来到训练马房，当然想进去骑马啦。不过没理由穿这套衫入去的，那当然换套拆骑装备先啦。不过我又没穿过，不知道会不会穿错衫，定是穿不下呢？入去看看啦。话咁快我就换好晒拆骑装备，第一件事当然见下校长啦。看看校长 Amy 有什么训话先。校长，我换好晒衫了，是不是可以骑马先？我介绍先给你听，咁然后跟住咧就等佢话俾你听，依家要做啲乜嘢。嗯。嗱，未上马住嘅，做马房咧工作咧就好多嘢要做。做咗先，睇下你做唔做到。其实一个剑习骑师唔单止要识骑马咁简单啊，仲要负责好多马房嘅日常工作，先至可以骑上只训练木马嘅。马 Max。系。嗱，首先我介绍大师兄俾你识先。大师兄。大师，咁头先入完马房，就可以学骑马啦。首先你要学习下啲基本功。大师兄果然系大师兄啊，连讲解都详细过人嘅。先捉住缰绳，揿住马波，踩住上，啱唔啱啊，师兄？啊！哇，只大髀开始有啲酸啦，有啲攰。而家系用紧咩力咧？你最紧要身体边个部分用力咧？我而家用紧死力，就即系用错力啦，我唔得，大髀好酸。你睇大师兄咁轻松就骑到上马背度，果然系两届嘅剑习骑师冠军啊！不过唔知道有乜嘢支持住大师兄向住冠军骑师呢一条路进发呢？我屋企人啦，就会每个赛事咧都会入嚟去即系见证我。幫我攝影去贏的每一場馬，其實他們入來都熱的嘛，酷熱天氣之下每一次都入來支持我，其實我都很開心。轉職之巨人。